大家好，欢迎收看初哥学投资，我是李国庆。分析收租股和房地产信托基金，即是 REITs， 必须要留意租金收入的增长率。投资者可以从差饷物业估价处发布的租金指数研究本地物业租务的情况。差饷物业估价处会为各类型物业制作租金指数，包括住宅、写字楼、零售物业、工厂大厦等等。对于收租股以及 REITs， 投资者最关注的当然是各类商用物业的租金情况。根据2019年第三季尾的香港物业报告，过去十年甲级写字楼的租金升幅超过 1.7 倍，乙级写字楼的升幅超过 1.5 倍，丙级写字楼的升幅则只有 1.4 倍。另外，差饷物业估价处亦会为各类物业以区域来划分的，好似上环、中区一带的租金升幅就超过 2.5 倍了，湾仔、铜锣湾一带的升幅都超过 1.8 倍，尖沙咀的升幅超过 1.3 倍。由此可见，物业越优质，租金升值潜力就越强了。我们选择收租股或者 REITs 都要留意公司的物业组合入面甲级物业以及核心商业区物业的比重，优质物业越多，加租的潜力自然越大了。